摩登胡子馆的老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我们先来猜一个谜题，请问你们，哪种人在刷牙的时候，他可以边刷牙边唱歌？想看看哦。想错了没有？没有错，就装假牙的人。你平常我们牙齿好好的时候，我们刷牙是这样子刷，对不对？没有办法唱歌嘛，那装假牙的人可以将牙套拿下来，当然他就边刷边唱歌喽，对不对？还可以练习唱歌嘞。但是你们也不知道有没有发觉到，小孩子他们都没有牙齿，小孩子倒没有牙齿，但是呢，他们脸颊非常的丰腴，所以你看起来呢，哎，蛮可爱的，就够嘴耶。那老人家没有牙齿的时候，还有没有装上假牙的时候呢？就像什么？就像杨婆婆有没有？这都整个做下来了，好难看。所以今天我们要学的，就怎么样来保护我们的牙齿。因为保护牙齿，不只是让我们吃东西吃得更好，咬东西更咬得动，最重要的还是有美容的功效。为什么？如果你牙齿强健的话，我们的脸颊呢会慢慢的，那肌肉呢会慢慢的恢复弹性，恢复弹性当然绷紧呢，绷紧的话就不会皱皱的了。第一个动作我们就自己来吧，然后最好在家里练哈，在外面的时候，有时候人家会问的，你是不是这样子？不是哈，好，现在怎么做呢？我们就将嘴巴练习我们那个咀嚼的动作，好像吃很好吃的东西，在嘴巴里面，我们牙齿一直动。今天老师有没有一点伤疤？啊，来，动。请问，你们现在嘴巴在动的时候，你发觉什么事情？哎，里面有唾液了，是不是？唾液可以帮助我们消炎、杀菌，还有可以帮助我们的消化。而你经常这样子动作的时候呢，可以强化我们的牙床，强化我们的牙床，还有强化我们的牙关。所以这种情形的话呢，当然我们脸部，尤其我们这个口腔周围的这肌肉呢，当然但慢慢的它就恢复了它的弹性，也就绷紧回去了。也就绷紧回去了，很简单的方式。好，现在接下来我们要学的是哪里呢？来，请看这里，好，请看这里，因为我们的咀嚼神经是由我们的颜面神经在控制的，所以我们要强化我们的牙齿，强化我们整个牙床，强化我们整个面部的我们这个表情的动作，叫表情的肌肉的话呢，我们必须要按摩三叉神经。但是方向可别弄错了。我们大脚趾，请大家摸看看指甲这里是不是有一个椭圆形的凹洞凹下去？这也是我们三叉神经，但别忘了我们要往下按摩，要往下按摩。这里是我们的三叉神经。也就是我们的颜面神经，也就是颜面神经，因为我们的第三叉神经是管辖到我们整个口腔，我们整个上下颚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往下按摩。往上按摩的话，你根本就没有办法按到这一点。记住啊，慢慢的往下按，两脚都要，两脚都要，好。那接下来当然要强化我们的牙齿喽。我们牙齿有分上颚跟下颚，也就是说上排的牙齿跟下排的牙齿。上下排的牙齿在哪里呢？来，请看这里啊。我们大脚趾，你如果把它弯曲的话，你发觉这里有一个关节凸起来，关节凸起来，关节凸起来呢，我们按了第一个按的就是这个角落，关节这个角落。你把它找出来，有硬硬的关节，对不对？好，定点把它按揉。这里是我们的牙关，这里是我们的牙关。
如果你发觉你的老伴啊，或者你自己睡觉的时候呢，喜欢磨牙的动作，吵死人了哈！而且那磨牙的声音哈，实在是真的恐怖极了。好，按摩这里可以治疗我们的磨牙床的动作。还有呢，有的老人家闲来无事，因为他没牙齿嘛，就口水直掉，就是流口水。这个地方也可以治疗我们的流口水，也可以治疗流口水。所以呢，定点按摩哈，定点按摩，先将那个关节帮找出来，找出来以后定点揉按，定点揉按，这就是我们的牙关，好，我们的牙关的地方，牙关的地方，因为我们牙床咬合不正确嘛，所以你会磨牙，你会流口水。好，接下来我牙齿有问题了，我蛀牙了。我牙周病呢？我牙在痛了，要按哪里呢？来，请注意看这里哈。如果是上排的牙齿疼痛的话，我们这个关节能往下压，压着这个关节，这样横向把它按摩过来，压着关节横向按摩过来。这里就是我们上排的牙齿，这个地方呢是属于我们大臼齿，再来就是小臼齿，再来就是犬齿，再来就是门牙。那就是门牙，我们就这样把它按过来，一脚刚好管一半，一脚管一半。在这里呢是左脚管右边，右脚管左边。如果你右边的牙齿在痛的话，你按的是左脚；左边的牙齿痛的话，你按的是右脚。别忘记了哦，这是上颚。好，现在我的下排的牙齿在疼了。下排的牙齿的话，我们往上推。同样哈，推在这关节的边缘，推着，好，横向按摩过来，横向按摩过来。你如果牙齿疼痛，你会发觉到，哎，这个地方好像怪怪的哦，有一点凸起的感觉，你就可以把它算，哦，那是第几颗的牙齿，那是第几颗的牙齿哈，我们就把它按摩这里，这就是强化我们牙齿的方式。强化牙齿的方式，但很多老人家都问说：“哈，问我说，啊，如果说某些场合不方便，我现在牙齿在痛，啊，不方便按摩脚的时候呢，那怎么办？那怎么办？有好几个方式哈。第一个，我们将手打开，打开，这是我们的虎口，对不对？虎口，好，我们虎口正中央，正中央这一点呢，就是我们的合谷穴。”这里有止痛的效果哈，用力按，揉。左边的牙齿疼的话，你就左手；右边的牙齿疼的话，你就右手。定点把它按摩，这只是止痛而已哦哈，止痛而已，治疗效果比较没有，这止痛，正在疼痛的时候有帮助。压这里哦。当然，左手是管左边，右手是管右边的。这样定点把它揉压。啊，这牙齿疼痛的时候，牙齿疼痛的时候，还有我们手部的按摩呢，我们可以把它搭配上去。我们手部的上下颚在哪里呢？看这里啊，同样的是大拇指的关节，但它关节呢是在这个地方。我们抚摸这里，是不是这里两个横纹有没有？两个横纹，上面这个横纹就是我们的关节，这关节呢就是我们的牙齿的反射点，牙齿的反射点，我们就直接压着这一点定点把它按摩，定点把它按摩，左手管左边，右手管右边，好，左手管左边，右手管右边，可别忘了哈，到时候说哦，姜老师教的都乱教，因为你按错了。你按错了。好，刚才说的，除了强化我们的牙齿以外，我们要的是什么？可以帮助我们美容，帮助我们的脸颊丰腴，就像小 baby 那样，看起来好可爱，好可爱哦。来，看起来哦，这个老先生看起来哎，并不怎么老嘛，因为他脸颊蛮丰腴的，所以呢，现在就开始动手，可以让你觉得更年轻。好，我们下个礼拜摩登拇指馆再见喽。摩登银发族的老朋友们，
你们是不是觉得头部比较清爽了？我们都知道，心脏是我们人体的生命之源。如果你的心脏不好的话，我们人呢就会出了问题。无论什么人，有一个好的心脏的话，当然是必须的。尤其以我们萤火族的老朋友来说，一颗强而有力的心脏当然是我们的最爱。因为心脏是我们血液循环的总开关，它除了帮助我们将血液送到我们的全身各器官以外，它还负责的输送着氧气，还有我们人体所有的器官跟细胞所需要的养分。所以呢，一个好的心脏就代表我们的一个健康的身体，是不是可以？今天我们所要研究的就是怎样来强化我们的心脏，让我们心脏更强更有力，更强更有力。好，现在呢我们就开始来学了。但摩登老夫子的老朋友们，你们有没有跟着做呢？现在开始吧，将脚拿起来，老师教到哪里你就跟着做到哪里，这样子你才可以真正的把它学起来，带给自己最好最好的心脏。好，现在呢我们要知道，要让我们心脏好的话，还有一个辅助的器官。那辅助的器官在哪里呢？在我们的肾上腺。在我们的两只脚由左脚先中央往上，这里有一个凹进去的点，这个点呢就是我们肾上腺的反射区。肾上腺的反射区，我们这样子把它定点按摩。如果各位朋友你们还记得的话，江老师曾经说过，这个反射区有帮助我们扩张血管，稳定心率，增强我们心脏搏动的能力，辅助我们的心脏强又有力。所以这个地方是非按不可的。如果你要强化你的心脏的话，第一个按的就是这个点，别忘记了这个地方先按。接下来就是我们左脚才有的，右脚并没有，就是在我们的心脏的反射区。心脏的反射区在哪里呢？来，注意看，来，肾上腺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好，右上方，也就无名指下来呢，这里有一个凹洞，这个凹洞呢就是心脏的反射区，我们整个把它往上按摩，整个往上按摩。这心脏的反射区，记得右脚没有只有左脚。但现在我要教给你们的，刚才呢是强化我们的心脏，但是打个比方说，你有心脏病，但你现在心脏病发作了，你要怎么样救自己？如果你还有气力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按摩我们肾上腺，左脚的肾上腺也就是我们心脏病的急救点。再看一次哦，脚底的正中央这一个椭圆形的，对不对？椭圆形的上方，也就是我们这里有个大凹洞，大凹洞的下面跟肾脏相衔接的地方，这里就是我们的肾上腺，别忘记了这一点是我们脚底的急救点。当然如果你的心脏是在右边的话，也不是没有可能如果你的心脏是在右边的话，你急救点应当摆在你的右脚，而不是左脚。但是如果时间紧急的时候，你根本就来不及脱鞋子脱袜子按摩这个肾上腺的点，如果你浑身已经无力了，已经一点气力都没有了，手都软了，你还有什么办法可以来按摩自己的脚底呢？那是不可能的事情。这个时候我们除了打电话叫救护车以外，
最重要的就是怎么样来救我们自己这一条命。所以现在请看这里，我们左手，左手哦，右手没有，左手小指头指甲两边一边各有一个凹洞，这个凹洞呢就是我们的急救点，因为这里你如果按压它的话，它会恢复我们心脏的搏动，就等于打了强心剂一样。急救的时候我教你们怎么急救哈。好，你现在全身已经微软掉了，一点气力都没有了，你要来按这里根本就不可能，甚至你已经快晕倒了，快不省人事了，不可能按摩这里。这个时候我们要利用我们的牙床来救我们这一条命，将左手小指头就这样子摆在我们的牙床这里，摆在这里，定点横向拧压，定点横向拧压，注意看清楚一点哦，不是用咬的，不是用咬的，而是用拧压的方式，用拧压的方式。如果你觉得要虚脱了，你要休克了，你就继续把它碾压，碾压到什么时候为止呢？碾压到你觉得说你的心脏已经稳定下来了，你的危险期呢已经过去了，你才松开来，这样就可以救自己一条命。还有江老师在上课的时候曾经有人说，如果不是我心脏病发作，而是他发作的时候，而是他发作的时候，我要怎么来救他？我来做个错误的示范给你们看，将他的左手拉起来，左手拉起来，这样子呀，对不对？不对哦，这错误的示范。为什么？可能他是你的爸爸，可能是你的妈妈，或者呢是你的先生、你的太太。你紧张焦虑的时候，可能你牙床用的力量会失当，会造成他的指头的受伤，造成他指头受伤。这时候你就用你的手，用右手。左手抓住了，对不对？右手呢用你的食指跟中指夹着，这个时候要用力还是不用力？轻轻的，对不对？怕它太痛了，怕把它夹断了，对不对？不对哦，这个时候你必须要心狠手辣。为什么心狠手辣呢？它已经昏迷边缘了，甚至呢它已经休克了，你再轻轻的按摩的话它一点都没有感觉，一点都没有感觉。好，这个时候你要夹住它，利用你大拇指加压的力量，大拇指加压的力量，用力压晃，压晃，压晃，注意看清楚哦，用力压晃，压晃，压晃，这样子夹着。你这样按摩的时候，你会发觉到一件事情发生了。什么事情呢？他喘过一口气了，唉，因为我们人在晕倒的时候呢，就是那一口气憋住了，喘不过气来，所以你休克了，你晕倒了。你按摩这里的时候，你用力一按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心脏恢复了跳动，恢复跳动，当然那一口气呢就转过来了。以前有一句话说，爱抖一，爱抖九，好了，他会叫了。会叫代表说他已经回过神来了，回过气来了。这时候我们准备一杯热开水，慢慢的让它咽下去，慢慢的让它咽下去。有什么作用？扩张血管，稳定心跳，扩张血管，稳定心跳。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就救了他的一条命，甚至呢我们这样子已经救了我们自己一条命。再来再拿药来吃，或者再到医院去就诊。别忘了哈，心脏非常非常的重要。要知道我们身体是不是健康，取决于我们的心脏。我们是不是年轻，同样的取决于我们的心脏。别忘了，有空就按，有空就按，强化心脏是每一个人所需要做的。好，下个礼拜见了。摩登呼吸馆的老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我先来说个笑话。有一位欧巴桑他跟我说，他
他先生昨天晚上起来尿尿的时候有2点多尿到6点多。为什么会这样子？这个问题就是所有的老男人最困惑的事情。因为你想尿的时候又尿不出来，但是你不想尿的话呢，它偏偏又流出来了。事实上好多的人都会有这个同样的困扰，因为他尿的时候呢慢慢的尿呢就尿个没完没了。所以如果加上刚才那个蛙上他因为水龙头没有关好，水龙头下面呢有碗待洗的还没有洗，结果水满了，他先生起来尿尿的时候奇怪怎么尿那么久还没完，他将头呢靠在墙壁上面，结果呢一靠就靠到6点多。他太太起来就说，你怎么现在还在尿？对啊，还没尿完啊。你2点多起来了？对啊。你看看现在几点了？哦，天亮了。这不是笑话，这是事实。所以老年的男人如果这个问题的话，你想要包尿布吗？很麻烦，尤其鼓胀的那么大，很难看，没有面子。不包吗？又经常会有尿骚味，出去的话人家会退避三舍，这样子的话好多的老人家就不敢出门了，就是郁郁寡欢，自卑啦，情绪很大很大的转变。这样子对老人家来说，还有对我们当后辈的来说，也是一种很难堪的事情。现在我就来教你们怎么样让我们射物腺肥大的症状早一点消失。现在说晚上吧，晚上要睡觉以前千万饮料不要喝太多，不管是开水还是果汁都是一样，饮料不能喝太多。为什么？喝太多的时候你整个晚上你就起来尿尿就好了，你就不用睡觉了，当然你的情绪呢就越来越糟糕。再来，我们要让我们的射物腺恢复它正常的功能的话，好，开始研究了，请看这里。希望我们这些老朋友们一起按摩，我教到哪里你们按到哪里，好不好？现在第一个就是尿道的反射区，这是脚后跟，跟我们踝关节中间呢有一条沟，这条沟由脚底方向按向我们脚后跟的跟腱，就按过来，这是尿道的反射区。按摩这里的功效就扩张我们的尿道，扩张我们尿道，让我们尿尿非常非常的顺畅，让它的量非常的多，让它的量非常的多，让我们尿尿呢强劲有力，强劲有力，自然我们的射物腺肥大就慢慢的就消失掉了。这是第一点。接下来的第二点，就在我们的踝关节正下方，这里有一个肌肉凸起来，我们这样子按摩，这是我们膀胱的反射区，膀胱的反射区。为什么我们的尿尿会那么少呢？因为我们的射物腺肥大压迫了膀胱以后，造成我们的膀胱它有一个错误的讯息，就是说它尿尿很少的时候就要尿出来了，久而久之自然我们膀胱里面的容量就越来越少越来越少。所以我们按摩膀胱反射区，就是让它的尿量呢慢慢的增加，恢复到以前的程度。好，这是第二点。接下来我们要按摩的当然也就是我们射物腺的反射区了。射物腺的反射区在哪里呢？请注意看来，刚才我们这里是尿道的反射区，我们才由中段的地方往脚后跟跟骨方向压过去，这里有一个凹洞，这个凹洞就是我们的射物腺的反射区。这里呢我们就这样子用我们的指节定点揉压，定点揉压射物腺的反射区，射物腺的反射区注意看哦，用这样子定点按揉，定点按揉。在这里你应当发觉到这里是一个凸起的，本来是一个凹洞的，
你花姐这里有一点肉垫凸起的感觉，你直接把它压着那痛点慢慢的揉，揉到哪种情形呢？揉到它这个酸痛的感觉呢慢慢消失的位置。射物线是在我们尿道的上面，在膀胱的下面，在我们尿道两边嘛，所以必须要两脚都要按摩，有这一点定点给它按摩，必须按摩的非常仔细。接下来要按摩的是我们的下身淋巴线，下身淋巴线在我们的踝关节跟我们脚背衔接的地方，这里有一个凹洞，这个凹洞我们就搭着这样轻轻的往上按摩，轻轻的往上按摩。下身淋巴线的功能就是帮助我们的射物线肥大，早一天的消炎消肿，让射物线肥大早一日消失，恢复我们正常的功能。但是这里必须要说的一点就是说，我们的淋巴线不可以用力，任何的反射区用力按没有关系，淋巴线就是不可以用力按摩，这一点务必要记得，务必要记得。因为淋巴线你按摩的太用力太痛的话，有可能会产生反效果，有可能产生反效果。同样的，我们按摩的时候必须两脚都要按，必须两脚都按。虽然我们直指肠漏脚底按摩健康法可以帮助大家，但是我们要脚底按摩的时候总是有一些时间上场地上的限制，所以现在我要教各位的就是说，如果我们平常如果随时随地来按摩我们的射物线的话，那是不是会更好？所以现在我们请看手部啊，来，我们的掌心这边，掌心这边，我们顺着大拇指往下滑下来，这里有一个骨头凸起来，这骨头凸起来这一点就是射物线的反射区，我们就这样子把它按摩，用我们的指节定点压着这个骨头，定点按摩，定点揉压，这是我们高骨啊，定点揉压，当然两手都要，当然两手都要。但是如果我们这些老朋友们你们经常这样子按的话，有看过老师的节目的就知道，哦，你射物线有问题了，这样岂不是宣告大家说，哎，我某某人我射物线伟大。所以在家里可以这样按哦，在车子里也可以利用我们的方向盘，有没有车子方向盘定点把它揉压，定点揉压。但是如果在路上的时候呢，我告诉你一个方式，很简单的又不会失去面子的问题。好，将你的两手呢就摆在后面，摆在后面，这里是高骨对不对，我们刚才压的射物线，我们就利用我们大拇指的指关节，大拇指的指关节就压着这一点，定点揉压，定点揉压。你可以把它找出来，哪一点最酸，哪一点最痛，最酸最痛那一点就是你的病灶的地方。有的人是左手，有的人是右手，因为射物线肥大有的人是在左边，有的人是在右边，不一定。定点揉，你们说这个姿势好吗？你双手放在后面的时候，人家不知道你在干什么，尤其这样蛮斯文的，蛮大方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左手按完，我们就按摩我们的右手，两手交替，有空就揉，有空就按，有空就揉，有空就按，对我们射物线肥大帮助非常非常的大。还有，如果要让我们的尿量很多，而且又很强劲的时候呢，还有一个方式，男人哈，注意哦，尿尿的时候垫着脚尖尿，垫着脚尖尿。我有好多好多的老学生，六七十岁的老学生跟我学的时候，我就教他们这一招，垫着脚尖嘘嘘。他们告诉我，老师啊，这一招很棒，因为你尿的时候没有力气，对不对？你垫着脚尖，但力气就很大很强劲。所以得到射物线肥大症状的老朋友们，不要觉得不好意思，
只要你肯做，一定没有问题的。我们下个礼拜再见。摩登夫子馆老朋友们，我们的课程越来越精彩了。今天我们讲的是什么呢？目前我们报纸上杂志还有电视呢经常在刊登的威尔刚，大家可能印象深刻吧。我们今天要研究的就是说，怎么样让我们年过七十了八十了仍是一样，就不会瓦零，也就是强化我们生殖系统。我们人年老以后，当然生殖系统也跟着就年老了，也就衰退了。但是很多人呢，人老心不老，人老哈心要不老，还是跟年轻人一样。难怪啦，孔老夫子说过嘛，食色性也。但是总觉得说有心有余力不足啦，啊，虽然他兴致勃勃，但是呢却是无力交战。这个时候对男人来说是一种很没有面子的问题，所以我们要如何来强化我们生殖系统，而不会让我们老男人呢经常是永垂不朽，永垂不朽。我们要让他昂头吐气，对不对？这里呢就需要大家慢慢慢慢的按摩他，时间要久一点，大概三个月左右。第一点，注意看哦，在我们两个脚的脚底，大脚趾的正中央，你的生殖系统会微弱，这代表说我们的荷尔蒙系统呢已经出了问题了。第一个按摩的，我们荷尔蒙的总开关脑下垂体，大脚趾正中央，你把它触摸哈，这里有一个凸起的点，定点按揉，定点按揉。强化我们的荷尔蒙，而且这里是我们生殖系统的总开关，生殖系统的总开关。如果脑下垂体的功能正常的话，它功能如果正常，它会让我们的睾丸继续制造精虫，让我们的精气神更活跃。因为睾丸的功能如果正常，我们将会朝气蓬勃，不知年老为何物。现在我们就来研究睾丸的反射区在哪里。第一个，在我们脚后跟的正中央，这里有一个凸起的点，你等它定点按摩。男人的睾丸分为正睾丸跟副睾丸，所以有两个反射点，第一个按摩的就是这一个点，睾丸的反射区。你要恢复你的性功能，恢复你的肾能力，你这里一定要按得非常非常的仔细，你才有办法有这个体力，有这个精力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脚外侧，脚的外侧还有一个睾丸的反射区，在脚后跟进来，这里有一个凹洞，正中央哦，好，脚后跟跟骨的正中央，这一点就是我们睾丸的反射区。同样的，定点按摩，你必须要脚底跟脚外侧的睾丸都要仔仔细细的把它按摩，这样才有办法恢复我们的性能力。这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补肾的地方，强筋补肾的地方，所以我们的吃饱就是这个地方，要记得哦，要吃补的话就倒不如用我们脚底按摩来补它。接下来就是强化我们的筋关，也就是我们射护线的反射区。我们射护线的反射区呢，它就是有这个功能，因为我们在射精的时候它会收缩，收缩的时候挤压我们射精管，让我们射精管呢啊排精出去。好，请看这里，我们脚的外侧，刚才那个地方是睾丸的反射区，现在内侧了哦，内侧是我们射护线，注意看好。内侧
同样的脚后跟正中央的地方，就是我们射护线的反射区，定点把它按摩。这里让它善尽把持筋关的功能，它还有延迟我们甜蜜的时光的功效，所以这里一定要按摩，这里一定要按摩射护线的反射区。接下来我们男人的阴茎，如果它没有办法勃起来，它的海绵体的充血功能没有办法健全的话，我们男人的阴茎就没有办法坚挺。所以这种情形我们要按摩的是哪里呢？接下来请看这里哦，请看这里，我们阴茎的反射区，让我们的阴茎到海绵体的功能充血功能很好，自然它就勃起，它也会比较坚挺。好，请看这里，脚后跟跟骨跟踝关节这里有一个凹槽，我们这里按是尿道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压向脚后跟的跟骨的边缘，压在边缘了。好，压在边缘的时候，同样的往脚跟跟腱的方向推压，这样，这是我们阴茎的反射区，这阴茎的反射区，这样子把它按上去，记得一定要压着跟骨的边缘，压着跟骨的边缘。很多老人家因为讳疾忌医，因为这到底是一种不体面的症状，不敢去找医师，所以呢买了很多的药来吃，就像现在说的了，威尔刚，报纸刊登已经死了20多个人了，难道真的为了一时的疏忽啊，一条命也不要了吗？这不对的，这不对的。所以呢我们要经常按摩。接下来还有一个地方可以帮助我们男性的功能，也就是我们的输精管通过的地方，让它不会遭受压迫，很顺畅的到达我们的主精囊，到达我们的主精囊，到达主精囊，等我们的库存量过多的时候才来排泄，所以这一点也是非按摩不可的。来，注意看，来，我们脚背跟我们的内踝关节衔接点，这里是我们下身淋巴线，下身淋巴线上面呢刚好边缘哦，这个凹洞的边缘上面哦，好，你定点把它按揉，这里一个突击点，定点按揉。如果你是性能力有问题的，这里呢是一条肌肉凸起来，正常的这里只是一个小小一个点而已，你就把它按摩这里，这是强肾的地方，这里是强肾的地方。我们刚才按摩的睾丸就是补肾的地方，包心哈，还有射物线呢就是手筋的地方，修筋腹股沟也就是我们强肾的地方。但是我希望每一个点我们都把它做，每一个点都做，但是我希望还可以教给你们的就是手部的按摩。我们手部的补筋强肾的点在哪里呢？来，注意看哈，好好学哦，最好是跟着做哈。刚才所说的这一点是射护线，对不对？射护线啊，这一点是手筋的关门。我们这样定点按摩，修筋哈，这所在，让我们甜蜜的时光可以延长。不要说3-5分钟就结束了啊，这里定点把它按摩。两手都要，还有一点就强肾的外侧，刚才是内侧对不对？现在是外侧，这里同样有一个骨头凸起来，有一个骨头凸起来，同样的我们把它定点按摩。这一点呢就是我们男性补肾的地方，补肾的地方定点把它揉。今天我们的课程，我们的老朋友们，我希望你们有空就按，不要怕人家知道，人家知道说哦你在按摩哪里，不管，因为这里呢就是我们恢复青春的点，恢复青春的所有的反射区呢就在这个地方，希望你们有空就按，有空就按，让我们早一日恢复我们年轻时候的雄风。好，下个礼拜我们再见了。
这里是脑下垂体啊。在这里呢，是我们的三叉神经。三叉神经。接下来，这里是我们的上颚，这里是我们的下颚。踝关节正下方半圆形的凹洞，这里是我们的膝关节的反射区。再来，我们小腿的内侧，顺着这个骨头边缘往上按摩。摩登护子馆的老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你们知道我今天要教你们什么吗？刚才那几个反射区，就是教我们怎么样返老还童，也就是如何延年益寿。刚才我提到的第一个反射点，脑下垂体，它有什么功用？因为我们都知道，年老的时候，发苍苍，视茫茫。第一个让人家看出来的就是说，你呢头发了白掉了，甚至呢你头已经头发掉光了。脑下垂体是我们荷尔蒙的总开关，它有这个功效，让我们头发不会继续掉，让我们头发它会乌黑亮丽，你白头发会慢慢转成黑色的回来。所以这一点我们要先按摩，来注意看，来。两脚都有哦，大脚趾正中央，这里有一个点凸起来，我们就定点把它按揉，按仔细一点哦，按得越久越好。因为我有一位72岁的老学生，他本来是满头滑滑的，结果我教他按摩这里，他别的地方都没血，很好玩的。他有空就揉这里，有空就揉这里，有空就揉这里，别的地方他不血。结果3个月以后呢，他的头发呢都乌黑回来了。他说：“老师啊，你这一招真棒。”我说：“你怎么按的？有空就按，有空就按，有空就按。”他按的就是这一点，希望大家把它学起来啊。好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，我们老的时候还有一个表征，哪个表征呢？满脸的皱纹横生。满脸皱纹横生的话，你就知道哦，这个人是老头子了。还有有的年轻人，哎呦，更是不好。为什么呢？看他年纪轻轻的，也是满脸皱纹，哎，好没面子啊！你说是不是？好，现在我们来学一招，怎么样让我们拉皮，让我们的脸皮呢绷得紧一点，让它恢复弹性，不会继续皱下去。就像那个熨斗一样，对不对？把它熨平了。好。我们要知道，我们的脸部的神经，我们颜面的神经是由哪里在控制的呢？三叉神经。三叉神经，第一叉管到我们的眼睛眉毛，第二叉呢就是鼻齿方面，对不对？第三叉就是我们上下颚。所以我们三叉神经整个都把它按摩的话，会恢复我们的脸部的皮肤，让它绷紧，让它绷紧，不会继续老化下去，可以消除皱纹。好，请看这里，大脚趾这里有一个凹洞。好，第一个第一叉哦，你如果往下按的话，第一叉按不到，所以第一叉一定要往上按。这第一叉的三叉神经，这里可以消除我们额头，还有我们的鱼尾纹。额头的皱纹还有鱼尾纹，我们就按摩这里，第一叉的神经，第一叉的神经，看好咯，这样按上去哦。好，接下来往下按的就是我们第二叉、第三叉的神经，也就是让我们鼻子两旁的法令纹啦，还有我们的整个口腔呢，把它绷紧，让我们下巴不会松弛，不会下垂。按摩这里，这第二叉跟第三叉的眼面神经。在接下来要按摩的，也就是让我们整个脸部呢，让它皮肤除了弹性以外，让它消除皱纹以外，还要让它整个绷紧，还要整个绷紧。绷紧的话就等于拉皮，对不对？
那比较花钱嘛，我们自己按摩的话不用花钱的，不用花钱的。好，请看这里哈，大脚趾这关节对不对？关节上面这里这一段就是我们脸的上半部，脸的上半部按摩这里，这脸的上半部，注意看好，横向按摩，整个都按摩我们脸的上半部，让你的皮肤更有光泽，更有弹性。好，接下来这下半段呢，也就是我们脸部的下半段。好，整个肩膀按摩过来，让我们不会年老的时候呢，就整个皱皱的，整个脸、整个嘴巴呢皱皱的，甚至呢整个我们的下巴呢松弛，变成两个下巴了，变成两个下巴。所以我们要按摩这里，是管我们脸部的，消除皱纹的，紧绷我们的肌肤的。还有就是说，我们人老的时候，你要发觉一件事情，小孩子他走路的时候是半跑半跳的，老年人的话呢就不是了，老年人你走路的时候呢有气无力，甚至爬个楼梯的话气喘吁吁，心脏好像跳出来似的。所以我们人老从哪里先老你知道吗？从我们的腿部先老，从我们腿部先老。以前年轻的时候我们可以跑个5000公尺，那年老的时候呢，根本你连散步都不想散步了。为什么？你的双腿已经乏力了，你的腿部已经没有力量了。所以这种情形的话，我们要如何来加强我们的腿部，让我们腿部恢复年轻的时候的强健，让人 走路呢非常的轻快，同样的可以追赶跑跳碰，维持我们年轻的心情。好，请看这里啊，踝关节，踝关节下方这里有一个半圆形的凹洞，我们就这样按着哦，抵住那个骨头的边缘，这样按摩下来，抵住它，这样按摩下来。这里把它分成三段，压着这一段到这里卡住了，这是我们的大腿，大腿。接下来这里有个凸起的，凸起的这一点就是我们的膝关节，膝关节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去按摩下来，就是我们的小腿跟我们的踝关节跟我们的脚掌，所以我们就压着这样把它按摩过来。记得哦，压着骨头的内缘哦，压着骨头内缘，这样把它按摩过来。这里是恢复让我们的腿更强健更有力的地方，更强健更有力的地方，有空就把它按，还可以帮助我们的膝盖嘞。你膝盖如果酸痛的话，按这里呢更是好的啊，更是棒的，按摩这里。接下来现在我们将腿部强化了，现在接着就是说要如何让我们的腿呢走路很轻快啊，走路很轻快啊。现在请看我们的脚的内侧，注意看这里啊，这里是我们的腓骨啊，这腓骨啊，我们这样压着这胫骨啊，压着这样顺着骨头的边缘这样往上按摩，压着骨头边缘呢，里面有一条筋这么粗啊，有一条筋这么粗啊，就压着，压着那条神经，再慢慢的往上推，慢慢的往上推。你只要这里把它按摩个20-30下，老朋友们，你们可以试看看了哦，按摩个20-30下，你先按摩左脚就好，按摩完以后你起来走路看看，你的左脚呢非常强劲有力，非常强劲有力，就按摩这里。如果自己按摩怎么按摩呢？我们用握拳的方式，握拳的方式来注意看哦，握拳压着骨头的边缘，同样的这样往上滑动，往上滑动，由踝关节这里开始滑动到我们的膝盖为止，要这样子把它滑动，这样子把它按摩，
让我们走路了非常非常的轻快，非常非常轻快。还有两个点帮助也是非常的大的，来，请看这里，我们脚这样90度，对不对？好，膝关节上面一边有个一个凹洞，把它推着，定点揉按，定点揉按。我的女儿经常参加赛跑，她都拿到冠军，我就教她这里，就按摩刚才我们的小腿，对不对？还有按摩这两点，结果呢，她都拿到冠军。为什么？她跑步了很有力量，又很快。希望我们的老朋友啊，把它学起来，这就是我们如何环岛环童的招数。下个礼拜再见。